如果想去我们家小雅，就要讲我的3层12口音，看你有没有这份决心去我家小雅。为了去小雅，我豁出去了。我那个我家难度。第2关，重庆麻辣猪脚。这个太简单了嘛。这事儿真的。第2关，四川病态紫品椒鲈鱼。就这个，我每都吃完。这小伙子还不错。第3关，超级魔鬼辣病态鸡，这里面加入魔鬼辣椒，保证你接受不了。我一定会娶到小雅。你连3关都过不了，还想娶我女儿，你不配！哎呦，你有精神了。不，我还可以，我小雅在这，我证明我对小雅哪是真心的。哎呀，这一点海底的师傅的，你肯定不能成功。有你真心爱小雅，你要那样证明嘛？小雅，我知道我这个穷样子配不上你，但我一定会尽我最大的努力照顾你。这第2关键，每个男子还要保你身份证才能购买，代表我爱你一辈子的承诺。我愿意为你上刀山下油锅，只要你愿意嫁给我。没想到你对我女儿那么用心，我绝对把女儿交给你了。我愿意。